干嘛？这好不容易来这地方，你看不真着，不得好好欣赏一下？不行，这是地方环境，你要是把这些灯炉都点燃了，一会儿温度上来了，这上面冰瓦就会融化，这就塌了。这么大地方，你手电根本就照不透啊！你不把这灯点着怎么看？就得把这灯炉一个一个给点着了才行。干嘛呀？不说话了，走。张浩，我劝你最好老实告诉我，我没这么多功夫在这儿跟你耗着。等我把你弄回去，可就不是我在这儿跟你这么好商好量跟你说了。女人啊，就真是废话多。就你这小姑娘，你要是有本事的话，继续打呀！我，别打！行，我说。说呀。小姑娘，就凭你还在这跟我扮猪吃老虎呢，你还嫩了点儿。加沙，追他们呀！别冲动。小花哥哥，他们可是知道很多关于文物的事情，我们一定要追上他们。秀秀，这个事你先别管。你一个女孩子，要是我没来，你出了什么事怎么办？这也太静了，越没声越吓人。哎，我说，咱们还是聊聊天吧，别整得跟做贼似的。嘘，你这一说话，回头踩着机关都听不到，你担当得起吗？咱们得听小哥的。没那么严重。大家仔细看看，这里应该是祭祀之用，有机关的可能性非常小，而且冰封了这么久，即便有什么机关，也都不能用了。你在这里边不听小哥的，你茅坑打灯笼，找死啊！你别一惊一乍，别拍我，你随便吧。你这是又干嘛呀？哎呀，你不觉得越来越冷了吗？
苍爷我都到极限了。你那一身肥膘原来这么不抗冻啊？我这一身肥膘在照顾你那2月早就甩没了。这个温度，任谁都扛不住啊！是啊，这是刚进来，时间一长，肯定扛不住。热水。什么声音？啊！没声音啊，撒狗，你是不是太冷了？要不然你过来烤烤火。我也听见了。自从我生病以后，我听力就好了很多。晚上了。都说古人不如今人，其实不尽然。老祖宗留下的智慧，到了今时今日，咱们还是得佩服啊。不是这还有没有燃料了？这那么小呢？这火都没了，你就差把我这炸药都拿去烧了。哎，还有点酒精啊。哎，大家静一静，静一静，仔细的听一听，这个断开的声音到底是从哪里发出来的？赶紧把火灭了！柱子底座是寒冰所致，经不起高温。哎，别灭，冷！你们消防意识那么强呢？单纯的冰肯定承受不住这里的结构，这里一定加入了某种特殊的物质，才会呈现出和柱体差不多的颜色。而且，这大殿里的云和雾也都是因为这底座。白天的时候温度高，这些底座会释放出白色云气。等到了晚上，气温变低，这些云气又会重新凝结成地上的霜，附着回底座上。等再到白天，温度再次变高，这些云气就又都出来了。如此循环往复，不断循环，就形成了这大殿内独特的自然气候。没看出来啊，吴显，你忽悠起来一套一套的，文化人。反正原理就是这样。这种建筑也只能建在这种极寒冷的雪山上。我想，这在中国古代肯定是头一份了。那怎么办？不生火，冻死；生火，活埋。要不然，撒狗，太冷了。要不然咱们先撤出去，等准备齐全了再返回来啊。
我是没事，要是你们这些年轻人连我这个老头子都不如的话，那我看干脆打道回府算了。我们现在回去太麻烦了，而且上面的雪层是什么情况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大家再坚持一下吧。脚跟脸都凉了，都快没知觉了，麻利的吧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！秀秀，你今天怎么回事？你知不知道今天的情况有多么危险？这是你一个女孩子处理得了的吗？这件事关乎霍家的声誉，如果奶奶真的卷入了贩卖文物的事情，我希望我是第一个清楚真相的人。文物的事情，老九门有老九门的规矩，绝不会坐视不管。也许你是误会你奶奶了，也许霍奶奶是被人蒙骗了。可一旦……我希望你有做好接受真相的勇气。小花哥，我一直以为像我这样天不怕地不怕的性格，肯定能有勇气接受这件事情。我知道奶奶发给你的照片，我也知道你最近很忙。其实我本来不愿意麻烦你。秀秀，我再说一次，我是你哥哥，这件事情你一个人处理不了，所以交给我，好吗？小花，你总是这么冷静。秀秀，我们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爱的人买单。吴邪要为他三叔买单，明知是九死一生，也要去云顶天宫。你要为霍奶奶买单，哪怕冒再大的风险，也要查清楚事情的真相。而我，也有要为之买单的人。嘉莎，华爷，张浩这条线小心盯着，他一定还有上家，切莫大意。我们要放长线，钓大鱼。真那么近，害胖爷差点冻死在这儿。
太美了。要不是咱们来到这儿，谁能知道长白山底下有这样鬼斧神工的地方啊？哎呀，我说胖子，就算没机关，也得保护一下文物吧。你让胖爷开个鸭汤货，你让我暖和暖和行不行？哎呀，你别管了，你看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哎，花老哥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不应该是墓主的像吗？怎么是这个呀？像东夏宗教中变异的长生天，这是他们的主神啊！这神长得也太没溜了吧！啊，整个一大蚂蟥！你能不能积点口德呀？这不是在他的地盘里呢，就不怕遭报应？就这伪神，你怕什么呀？啊？长生天就是一个无形的东西，它本身就代表了无处不在、无限的力量，是一种宇宙崇拜，怎么可能像蚂蟥一样呢？行啊，知道的还不少。我们伙儿一般都天真分析，轮不到我想。哎，天真，你说说，这东西看起来，倒像是海地拜物教中的邪神。我在上海看展览的时候见过一次。他们的神就长这样子，就像个大虫子一样，是吧？那个，你接着说，你接着说。哎，对啊，铜衣上不是记载万奴王就是从地底下挖出来的生物吗？这会不会就是万奴王的形象？东夏人拿个蚂蟥当皇帝啊？要是能知道其他2条铜鱼上记载的内容就好了。哎，再审审，再审审，让他们知道你身上有铜鱼不是什么好事。好。哎呀，胖爷爷一到这儿都暖和了，嘿嘿。天真，哎，小心机关！哎，我知道，你看啊，是青铜的。根据文献记载，所有的出土物品当中，没有这种东西啊。我看啊，这8成是墓主人的个人爱好。如果说这只大虫子真的是东夏人他们的主神的话，那这些铜猴就一定是他的守护兽。蚂蟥配猴子，真稀奇。可能和当地非常有地域特色的神话传说有关吧。我们不是当朝的人，已经无法考证了。但是，为什么又是青铜啊？明代那会儿铁器已经非常发达了呀。小哥，又是青铜。不合常理呀！哎，这不合常理啊！一般的灵宫之内会摆放祭祀用的具体，长明往生厨、设暖阁、宝床宝座，还有神位。可你们看看这四周，连最简单的陪葬物品都没有。毕竟是少数民族嘛，可能没有这样的习俗。不懂别瞎说。哎，你又干嘛去啊？你是我妈呀，你老管着我。哎，胖子，胖子，怎么了？不能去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天亮了，大殿里什么都看不清，一定有很多危险的东西。
我要去招惹他们。要不这样，我这腰上拴上绳子，你们勒着我，我进去看看。要是有好东西的话，算你们技术入股，给你们10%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胖子，我最烦你这样了。你要是想疯的话，等我们出去之后，你自己在里边疯。一会儿拴完绳子，我们一拉绳子，拉回来你就剩条大腿了。我们继续找你啊！你要想去你自己去吧啊！行了吧？我服从组织，行了吧？查清敌情之前，我绝对不背叛组织。查清了你也不能背叛啊！行，妈，我听你的。你看他呀。你们见过这个吗？这文在拍卖会上当时拍卖了4亿港币。哎，你省省吧，这么大个门你搬回去啊？那些都是炒作。现在古董交易市场现金超过2000万已经是天价了，这扇门最多值40万。我还不懂吗？啊，40万炒到2个亿，不可能。都等着你这种人去买门呢。人家下半辈子工作就是在家数钱，你下半辈子抱着门哭吧你。我看你啊，真是掉钱眼里。吴贤，让一下，别伤了你。一点笑点都没有。和尚，哎，你说这玉门挺好看的，我要是把它给炸了，炸？你疯了你！这是文物，那我就没辙。哎，想好怎么开门没有啊？这不正想着呢吗？胖子，你说把你那一身肥膘都长在脑子上，我们是不是早就想出来了？听我语气，我讽刺你们呢。我告诉你，我都想好了，万一开关不在门上呢？切！胖子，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开关不在门上。开关不在门上。对呀，哎，咱们着相了。也许这开门的方法根本就不在门上。大家四处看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机关。愣着干什么呀？找啊！老头儿钻被窝，哎，
光看着我干什么？嘿嘿，没童趣。哼。这是一条大油盐啊！这就是万毒王的象征。哎呀，越玩越热呀！天，刚才我怎么没看见？这是什么宝贝？啊？这是块9宫格拼图，现在的图案还不完整。我们要找到剩下的4块拼图。那你把祭坛四周4块抠下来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刚才没弄下来，现在使点劲儿。可以啊，胖子，看来寒冷能让你保持清醒的头脑。哎，不行，还是弄不下来。我看啊，咱们要去找新的图样了。不可能，就是这4块，这上面的图案都是成系列的。可是现在怎么拿下来是个大问题啊！怎么抠下来的？这是秘密，我不告诉你。秘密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另外3块呢？没有，我只拿下这1块，我再去试试。我去试试。秘密我就不信了，我也行。你得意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是吴昕弄了这个，你才能把它拿下来。你看他们是有关联的。那你再动一下这个。完了，你们去把另外那几块拿过来。
这个应该是有规律的。这个9宫格拼图必须放入一块新的图眼，才能再移动一下。这个位置不是能随便放的。我们每次放进图眼的位置，直接决定了我们往后拼图的难易程度。开个门那么复杂，好了没有？吴邪，不行啊，你动动。有了有了，你看，哎9宫格拼图。应该不简单。哎，没事，你就碰碰运气试试拼一下，不着急啊。哎，这个咱不能乱试吧？万一试错了，有其他机关怎么办？最坏的结果就是门被封死了，咱们可出不去了。要不然，胖子，你跟郎峰再去四处看看，看看有没有其他的线索。郎峰，嘿，别照了。我们先把它踏下来。胖子，你叹啥气啊？你不能只研究爆破吧？这个是灰岩，这种硬度和材质能雕刻出这么精美的图案，真是不容易。而且那些柱子我都看了，每一个柱子图案都不一样，这得费多少石料？这都是艺术品级别的了，真是暴殄天物，没法把它带出去，让世人都观赏观赏。这个简单，你看能不能这样？首先咱把山头给炸了，然后露出整个地宫，然后再找机器往上搬呗。我说你脑子里想的真全是炸药啊！为了这几根柱子，你把天宫毁了，不值啊！我的做事风格啊，就是简单。这上面画的好像是我们当地的一个传说，我似乎有点印象。雪山女神以前有一个常年在外面带兵打仗的丈夫，她等了她丈夫好多年都没有回来，最终雪山女神便怀着遗憾长眠在了长白山。为了让她丈夫来的时候能找到自己，她便化成雪山女神守护这座雪山。你这破传说呀，不就嫁接了万奴王的故事吗？起开！
田震，哎，田震，我都给你拍下来了啊。那柱子上画的应该是万奴王他媳妇儿，原来她呀就是雪山女神。你自己看看吧，好吧？太冷了，我滑滑梯去了。你们也吃点东西吧，啊？雪山女神，那这里会不会就是雪山女神的陵墓？和这块拼图有关系吗？这个我也不清楚。继续。三公，怎么这个图形我好像在哪儿见过呀？真的？好像是我以前放到那个兜里了。三公，你仔细想想，到底在哪儿见过？三公，三公，你再仔细想想嘛！哎，年纪大了，我这脑筋也不灵光了。这什么呀？这上面写的都是梵文，所以按照笔画顺序，我们可以参考这卷经文上的内容。云顶苍穹，万壑间锋，秘境寻踪。暗角汹涌，风雪万重，何去何从？穿越千年的印记，投射在瞳孔，静默的尘封。追着云，追着风，一路竟忘了自己怎么抵达。穿过夜，穿过雾，迷离在黑暗中得到了回答。时光的缝隙藏匿着盛开灿烂的花，未知的指甲随风挥洒。追着云，追着风，一路竟忘了自己怎么抵达。穿过夜，穿过雾，迷离在黑暗中得到了回答。时光的缝隙藏匿着盛开灿烂